受应该体面，谁都不要说抱歉，何来亏欠。哎，能不能唱首歌吗？感觉情人的勾结，分手应该体面，谁都不要说抱歉。吃饭，然后我突然间听到这首歌。那你何必呢？我是怎样爱过你，就怎样放过你。我是怎样冷过你，就怎样错过你。曾那么紧的抱过你，不放手太窒息。